各位读者大家好，我是优乐总编辑关晨，目前我在2008年慕尼黑音响展 Audio Research 的这个展场上面。我们现在看到这一部呢是全新推出的 160M。 好，各位可以感受到这台 160M 跟传统的这个 Audio Research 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了。当然经典的这个银白色的金属的机箱大概都相同，可是它现在的这个表头非常的漂亮。这个表头呢特别在于藏在底部的部分有4颗 LED 灯对着它打，那目前机器没有在播放音乐，所以你感受不到。实际上指针在走的时候会非常的漂亮的均匀的浮在这个透明的玻璃荧幕上面，而且这像浮动在上面，而不是一个真的指针在上面走的感觉。然后面用的是新的是 KT150 功率管啊。那昨天呢我在跟新的这个总裁 Jeff Poggi 聊的时候，他说连他们公司的这个首席的这个调音工程师 Warren 都说这个 160M 可能是他们有史以来做过最好听的一部后集啊，所以很值得各位期待。我相信今年应该的台北展就会展出。那在 160M 呢与过去的这个 Audio Search 还有一个地方不太一样，那就是它的偏压设定，他现在改成自己偏压。那 Jeff Poggi 特别强调呢，因为 Audio Research 他们的真空管都在他们自家的这个工厂里面有烧管测试，然后并且按照20个等级的集聚把他们分批配对，也就是说让数值最相近的这个真空管都会配对在一起。这样子呢，因为精密配对的这个真空管就能够降低偏压的这个变化，让自己偏压的这个设定呢范围可以缩小一点，机器工作会更稳定一点。再如果改成 Auto Bias 以后呢，大家以后再也不用为了这个偏压的调整而伤脑筋。好，不像说啊用了一阵子真空管机以后呢，就它这个偏压跑掉了，声音变不好听。好，那在慕尼黑现场呢，代理商搬出来的搭配是全套 Audio Research 推这个 Sonos Faber Lilium。 那电源的处理呢用的是 Storm Tank 的 S2500。 好，不过我们在这个展场呢有三个地方必须要轮流发声，那刚才 Dan Duxillo 那边有发声，所以这边呢可能要再等一个小时才能发声，所以希望等一下有机会回来再拍到他的声音表现。好，以上是 UR 总编辑关晨在慕尼黑音响展现场的报道。